为了改善台东县原住民的生活条件，县政府积极向中央争取经费，要设置文创园区。经过三年努力，总算是有了成果，并且是由副总统陈建仁与台东县长黄建廷共同揭牌，宣告台东县原住民文化创意产业聚落正式启用。台东县政府为了改善原住民生活条件，并发展在地文化产业，积极向原住民委员会争取设置文创园区。经历三年的时间，从提案审查、动工到验收，终于在105年12月30号，副总统陈建仁与台东县长黄建廷等嘉宾在揭牌仪式下，对外宣布台东县原住民文化创意产业聚落正式启用。台东县原住民族文化创意产业聚落揭牌启用仪式，请高喊原住民的欢呼！一二一，请揭牌！恭喜台东县原住民族文化创意产业聚落正式启用。一直以来，政府所强调的原住民政策当中，发展部落产业一直是一个很重大的工作。很多部落的年轻人都是希望能够回到部落来，留在部落传承老人的智慧，为部落产业尽一份心力，更重要的传承部落的文化。将来这个地方不只是工艺家、艺术家进驻，我们最期待的是帮助他们能够把制作的成本降低，打样的成本降低，让他更有那个条件去创作他的作品。所以这个地方我们配置的这些实验室啊，里面有 3D 列印、立体雕刻的、电脑刺绣的、电脑染布的，各种各样的最先进的这些设备机器全部在这个地方。那边有我们影音的录音、录影的这些教室全部在里面。而且待会大家去看二楼、三楼，可以看到最棒的太平洋这个景观。哦，所以将来这个地方啊，非常适合艺术家来创作。那我们当然也希望欢迎我们的县民，甚至于游客，也可以经常到这个地方。所以我想象这个空间啊，未来就是我们原住民的工艺家、艺术家在这里创作，在这里表演，在这里展示他的作品。原住民委员会主委一将八路尔表示，文创聚落未来将结合数位科技进行文化与观光的行销。县府期望透过原住民文创聚落，传承并发扬原住民文化，提炼优质多元的文创商品，促进原住民艺术产业化，进而点亮台东原住民文化的生命力。记者许志应，台东市报道。